睡觉为什么会打呼？打呼就代表睡得好吗？这是我们平躺在床上时，然腭、舌根、悬雍垂的相对位置。入睡后，气流通过松弛且狭窄的呼吸道，在狭窄的气道内，肌肉与黏膜的震动造成声响，这就是打鼾的由来。使气道变窄的原因不外乎过度放松、充血肿胀、咽腔狭窄、张力减弱等等，都会增加睡觉时打呼的频率。打呼的声音不但扰人清梦，也有一定的几率会发生阻塞型的睡眠呼吸障碍。当软腭、舌根将上呼吸道堵住，空气进不去，导致呼吸暂停。呼吸停太久，脑部会把身体唤醒，使神经局部紧张。紧张之后又再度呼吸顺畅，顺畅之后又松弛堵住。看似休息的你，实际上身体不断的被打扰，长期累积只会越睡越疲劳，引起心律不整、心肌梗塞，甚至导致更严重的并发症。治疗打鼾的方法有很多，其中一种是雷射。止鼾雷射的疗程原理是以稳定的能量刺激组织再生，黏膜下的组织再生更可以有力气提升空间，为口咽喉得到更多体积。哇塞！看到这里，相信你就会知道睡眠品质的好坏与打鼾没有关系。而打鼾让你感到困扰，不确定适不适合止鼾雷射吗？欢迎来找我们免费咨询哦。